相信这会是一部旷世巨作的。还有问题吗？我是要当演员。土拨鼠、猴子、骆驼、鳄鱼，要流利，一气呵成。Yes。红鲤鱼、绿鲤鱼、鲤，红鲤鱼、绿鲤鱼、鲤。靠！小 S、徐熙娣、蔡康永，黄金组合再出击。痴痴的爱，他不过就是个谐星，你说呢？5月27全台上映。